Hello， 宝宝们，今天来一个斯文的吃法啊，一口塞啊。最近有点虚，来两串生蚝补一补。这必须得配点小红油，再来点火鸡面调料，这样才有味儿，有滋有味儿的。来，再加点料。这是今年新款的爆辣辣椒面，嘎嘎得劲，据说吃完了会喷火。老弟，给我双击，我的亲娘呀又被坑了。吃，赶紧吃，大口吃，吃完了咱铁子准给你双击。得不得劲？给您比个心，希望大家每天都开开心心。今天来两条蟹腿，开喽！看看有没有肉啊？朋友们看肥不肥，这肉太肥了，我来再点调料，秘制的辣椒油，看想不想吃。水太香了，朋友们，希望我的努力得到您的支持，给个小红心啊。水，看这肉，今天得到一个好消息，我怀孕了啊！点个赞，接好运啊！吃个大包头，庆祝一下啊！慢慢慢，这才是你的菜。哇塞，怀孕了也不放过我呀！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如此大的包头，不上点猛料，有点不过瘾啊！小红心，给我往上搂一搂啊！再拼一次，再拼一次啊！最后一次。铁子们，看在妹妹那么拼的份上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吧，感谢感谢。我家里面特别的困难，从小我的妈妈告诉我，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。
小葱没有了，就剩这点了。